哦，干嘛啦？打呼很大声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啊，感觉累了，你问一下观众有没有？你累了，有没有很大声，对不对？累了。不然我给他偷拍一我们睡觉，不晚的，真的不晚的。只是他等一下如果再很大声的话，我会再起来再拍一次。天哪，一夜好几个。